昨天大姑家录的榆钱，今天我要把它做成美食。其实这种乡村美食，现在的小孩都不愿意吃哈。小时候咱也不愿意吃呀。你说我要给它做成一种甜点，它愿意吃吧？愿意。你看吧，这个水一点都不浑，其实它一点都不脏。咱家有玉米面吗？我记得应该还有，我再找去一会儿。摘回来的榆钱先把它洗干净，虽然不脏哈，但是洗洗还得。终于洗干净了。做一个炒榆钱，做一个窝窝头，好吧？做两种吃法。有排骨香吗？你老爸喜欢吃的。对，这个二摘不掉，带着二吃吧。他们带素子吃呀，你看你素子。先来上两个鸡蛋，公鸡蛋，鸡蛋打上之后放点盐，倒上鸡蛋和盐之后，先把它搅拌均匀，白面和玉米面都加上一点，然后开始搅拌。这个其实很简单，就只要把面粉跟它搅拌在一起，能挪成一个就行，就当面揉了，就是原汁原味，别的什么都不用加。你放点面让它定型呗。对，窝窝头多蒸上点，然后分一分，多吃点。这是我做点小朋友喜欢吃的。加点糖，你让小朋友也尝试一下呀，尝试一下咱们童年的味道。喜欢吃的不多，你放上点糖，小朋友都喜欢吃。开始蒸，好，开始上锅了。窝窝头为什么要给它戳个眼儿啊？因为你不戳中间的眼儿，它蒸不透啊。它不是发面的，它是死面。哦，对。哎，眼神颜色真好看，还能调个料蘸着吃吧？对，坐着吃不好吃，你蘸着吃。太好了啊！来吧。来做个榆钱的煎鸡蛋。你这个榆钱几吃了哈？榆钱宴今天。三种吃法都给你上，一天就吃一次，还比这吃全了。葱花、白面粉、榆钱的煎鸡蛋。哎，没那么绿了。对，蒸完没那么绿了。好了，这个已经蒸熟了，晾干以后随时可以炒着吃。还要再炒一个吗？我炒了点料，炒点料拌那个蒸的鱼香。哎呀，菜香啊！哎，嗯，最好闻。吃吧，那今天是几乎都是鱼香的夜，差点的话啥？来吃。你看啊，很筋道，然后很有弹性，哟，很有嚼劲，而且又很香，你知道吧？很鲜，真筋道哈。嗯，一会儿赶紧拿两个看看。等等，你快来吃不到了，别爬墙头了。好了。